大哥，这什么时候贴的呀？哦，就三天前。哎，你是刚回来的吧？嗨，咱们冕宁啊，这下可是要翻天了。这红军来了几天，就把四川军阀扣在县里的各个家支人质全都给放了，还说要让几个家支的彝人共同组建政府。哦，对了，我们果籍的头人小叶丹已经跟红军的大首长在彝海结拜了兄弟了。红军人呢？ 小叶丹已经亲自派人护送红军过彝区，往大渡河去了。走了，走几天了？昨天刚走。谢谢你啊，阿姐，你们是哪个家支的？罗红，走走。罗红？哎哎，快走！快点，走啊你！快点，快走！赚了好几万，快！ 他都挺年轻的，娃子来了，娃子来了，这批娃子，这怎么回事？他们是在买卖娃子。娃子是什么东西？就是你们汉人所说的奴隶啊。那他们是些什么人啊？都是一些在彝区身份低下，还有在彝区迷路被抓到的汉人。 肯定能干活嘞！这一批都不放，这一批都不放。让一下，红军不都来过了吗？怎么还能买卖娃子啊？你是哪个家支的？罗红的，罗红达达是我阿爹。哼哼，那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你阿爹是头人，你们家支养了多少娃子？你心里不清楚吗？红军是管了，小叶丹送红军回来以后就不能再卖了，所以趁现在多买一些。 不然以后的活谁干呢？让小叶丹去干吗？哎，这个倒能卖不少钱呢。干嘛？干嘛？干什么？放下！放下！干什么？黑牙子，把枪放下！黑牙子，松手！松手！嗯，你敢动我？你敢开枪，不怕罗红的家人饶不了你吗？ 敢动我！你再看不起彝人，小心彝人砍你脑袋！别怪我没提醒你。走了。阿果，你们家乡可真美啊！其实我们彝人啊，生性好客。不说了，我们快走吧。 到了，认识了啊！站住，什么人？是我。阿果，真的是你啊？还能有谁啊？阿果回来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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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果回
跟大首长一起喝酒去了，回来还说喜欢红军呢。对了，阿果，赤次回来了，阿爷回来了。嗯，红军释放了所有家支的人质，力谋不在的时候，赤次就充当了我们罗红的头人。对，阿果，什么是阿爷？阿爷就是你们汉人所说的叔叔，是我阿爹的弟弟。哦，那他们为什么会被抓去当人质啊？ 川军在我们各个家支挑选了一个除了头人外重要的人，关在了冕宁县城的大牢里，为的就是更好的欺负我们。阿爷被关了14年，真的很可怜。哎，阿爷人呢？跟阿木下山去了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好想他呀！吃不吃饭？老子饿死了。这两位是我请来的尊贵的客人，是我的救命恩人。 让他们感受一下我们彝人的热情吧！干嘛？干嘛？干嘛呀你们？
这是好事，好啊！这红十字怎么怎么都被解放了？这还是帮子，这是兄弟。哎，阿哥，咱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？不会啊。哎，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他呀？好像是吧？你认错人了吧？我第一次来。 这是好事啊！这是来帮咱们的。咱们不受欺负。对。哎呀，那不是跟罗红那个阿姐一起的那个人吗？哎，惨了，又忘了告诉他罗红发生的事情了。我还是觉得那个……走。别动。 干什么？你干什么呀？你打脸！干什么？卖相不好，卖不上价。快点，快走！老实点，走。阿哥，这个娃子卖给我们吧。这个娃子多少钱都不卖，它不是用来干活的，是用来被我们侮辱的。这个娃子是我家头人看上的，还想请您赏个礼。 是什么头人？吓唬谁呀？凭什么给脸？我就罗红，赤刺，你不是在川军的牢房里做人质吗？红军这次来，把所有加之的人质全都放了。赤刺，现在就是我们罗红的头人。<笑>不错呀，被关了这么久。 是该有点回报了，怎么？你不会和果基的小叶丹一样，和红军结盟了吧？红军可是明文规定，娃子是禁止买卖的。难道你不怕你洪大哥和你翻脸吗？怎么，关时间久了，不会说话了？以前那个好争辩的小少爷罗红赤刺，成哑巴了吗？我记得你以前称自己是诗人吧？ 干嘛？哦，说悄悄话呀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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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满意的话。 来罗红找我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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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什么？走！干什么呀？